跟的。我跟房子。我还可以跟房子。觉得我哎。哈哈哈不是为什么？杨润发你的衣服好看吗？好看吗？好看吗？这个时尚太因为狼叔漂亮。你是钓鱼哥是吧？你要把我钓了是吧？我这是什么美人鱼？这个太帅了吧？太时尚了！哇，我觉得我审美应该超越99%的人了。好，未来时尚将由我梁润发引领。等一下，咱俩聊聊，咱俩。我狼，怎么说？你什么身份？我也装任务了。啊？对不起，白嫂，我手比我的人脑子要慢。对不起，白嫂，在你心理上蹦迪一下吧，好吧，以示我表对你的敬意。就是我是工程师，好吧，我一直躲在了锅炉房的那个柜子里面，然后梁润发。做了那个 Funker Q 的任务，然后他和小田鼠见了一面，然后这把双狼是谁？是大 C 和千里妖月，大 C 把小田鼠给刀死了，然后来了一群人，有晴天，就是很多人都在那儿，然后大聪明好像是在左边做那个就关灯旁边的那个调波浪的任务，就双狼点齐千里妖月和大 C， 好吧，然后后来红人的嘴我想往右边走去报警，千里妖月手起刀落吧。红人的嘴给刀了，好，我好像后面还听到了，司机过来说了声，哎，好吧，我是工程师，大 C 千里妖月双狼，而且当面刀人，好吧，两个都是有刀的呢，过了。啊，我在那个位置，我确实看到了，这个妖月在那个位置，然后眼光突然不知道从哪蹦出来，然后妖月那个地方，我突然看到右边好像有个积水，因为是那个屏幕边缘地方比较暗嘛。然后甜瓜突然出来，然后我当时哎了一下，哇，应该是妖月，我看的应该是妖月，然后甜瓜根据他的描述，应该是对得上的啊，哇，太野，这好像憋不下去了，哎呀，我刀的，确实是我刀的，这应该怎么憋啊？哎呀，感觉编不下去了，算了。哎，行，先把千里妖月投出去，下一把投我，让我把梁哈皮刀了，兄弟们，可以吧？刀了我两把了。将心换心，大 C。哒哒哒，走，一起。梁人怕，走一起。怎么说？怎么说？这次我俩绑定，两只鸡走了。你找不到我，你能刀到我？我把这电脑吃了，你能刀到我？但是我要跟你们说，大帅逼不是我俩刀的，他是怎么死的？你们谈吧，过了。那别让我提火啊！饿了，等了。那提火怎么办？他能刀我，把这电脑吃了，我告诉你们，好吧？刀不了我的，相信我，他满地图找也找不到我，好吧。这是狼。晴天干嘛？要刀我是吧？晴天。加拿大哥，司机是鹈鹕，我觉得先出司机，好吧，先出，我们没有刀了吧？好人没刀了，先把司机出了吧。我当时说的是大聪明，你把司机刀了，司机呱，然后就把大聪明给吃了，然后我就来报警。司机，我就差一点点就刀当哈皮。好吧，我觉得先把司机，好人先把司机出了，然后我们三个如果有人死的话再报警，把大谢出了吧。那我们三个要抱团啊，好吧，我们在祭坛见，好吧，我们三个得抱团，不抱团的话如果被吃刀一个然后见面再刀一个就祭了，我会在祭坛等你们。梁润发，我为什么要跟你们抱团啊？这轮把一只好好飘出去，然后
哎，我也没办法了，这也不是我轮次，我带点鸟，对吧？或者你一只好了，你劝劝我呗，或者大 C 劝劝我呗，这轮就票一只好了。等一下你们大 C 你刀一个呗，你刀一个就当复仇了，好吧？不然我就跟他们票你了，大 C 好不好？可以吧？别刀我，刀他们随便刀一个，可以吧？你可以赢了，但是你不能刀我，知道吧？我可以帮你打。过了过了过了，听我说，刚刚你们没有收到信息吗？这个网红死了，把甜瓜票了，甜瓜没爆他。还有悲伤蛙怎么回事？悲伤蛙也没爆，我觉得我这个位置可以爆了。杨二发回头把甜瓜出了，好吧。我刚刚压根就没走，压根就没跟对方一起走，他自己一个人在外面，我都没见过他，可能他自己在那个位置，我都搞不清楚。网红死了，你们没收到吗？偷甜瓜？应该不是啊，悲伤蛙也不会是坏人啊，悲伤蛙也没爆网红。你直接敞开跟我聊，你是鹈鹕，我就帮你把甜瓜出了，也不是不行，再演下去也没什么意思，知道吧？但是你真的有网红死吗？我反正收不到信息。但是我帮你投甜瓜。好，梁哈皮，我跟你的交易达成。投甜瓜干嘛？投一只好鹅啊！你放个鹈鹕，你打得过他？你打不过他的呀！你想一下嘛。哦，对哦，我忘了。你肯定打不过鹈鹕的呀。没事，我把鹈鹕票了。你就把悲伤蛙刀了吧。不是鹈鹕，甜瓜是鹈鹕，完了，记了。完了啊！我都说了甜瓜鹈鹕了。你是猪吗，大 C？ 你真票甜瓜呀？哎，我受不了了，我想毁灭。你有刀吗？你把刀了吧。那他俩拼刀吧，我没有刀。没办法呀，甜瓜应该不是。你听我讲，甜瓜应该不是。甜瓜是有网红的，对吧？哎，真有网红啊！大哥，我是工程师啊，我他开局不是装柜子了吗？我认他好呀，那肯定你是猪吗？悲伤蛙，你好蠢啊！我受不了了，哎呀，我受不了，鹈鹕要赢了，我告诉你。甜瓜，你装柜子，甜瓜，真是你骗你干嘛？你是猪吗？悲伤蛙，是不是你举票给甜瓜的？走啊，鹈鹕吃人了，快走！哎呀，哎，哦，他架得到鹅，那还行，架大鹅，那还行，那还行，那还能打，那还能打，他架得到鹅还能打，还能打，入口即化，坏东西，很烦，有坏东西，有坏东西，很烦，很烦，这个悲伤蛙上来给我弄的，很烦，很烦，好吧，我过了。那司机，你想怎么玩？你先跟我说一下。我都可以，那我投你了，不了。啊什么？我跟你们沟通一下吧，好不好？跟你们沟通一下，我是呆呆鸟。要不这样子吧，你看悲伤蛙他都这么归你了，我是票一只好鹅的，悲伤蛙他都这么归你了，甜瓜，你觉得好人配赢吗？那、肯定不配赢啊，是不是？对吧？大 C 上一把他们说票你，我说我第一个说保你的，我第一个说票一只好鹅的，将心换心好不好？要不这样子，就票个我呗。要不这样子，就我呆呆鸟没赢过。算了，四只我还是投你吧，四只。都可以，都可以，好吧。别别。好，四只我投你。OK。我吐了，吐了。完了呀，这不是狼人就赢了吗？对啊，狼人赢了你不票我，真是受不了了。没事，反正刀不了我，我无敌。他只能刀甜瓜，你知道吧？刀不了我，只要他刀不了我，我就爽了，是吧？我必不死，信我。我这人被他刀了，我把这电脑吃了，真的。你好。你怎么在这啊，甜瓜？干嘛呀你啊？我也怕死啊！你要不这样子吧，甜瓜，你去给他杀了嘛，对吧？你看对吧？是吧？你悲伤蛙他配赢吗？悲伤蛙这么出你，我铁保你，我开局保你保到现在，知道吧？我认你。开局找两。
开局找两了，都赢不了。对啊，对啊，就是啊。哎，铃铛是不是投票啊？投票是把他投了呀，是不是啊？我拿起铃铛是什么东西啊？怎么没有红色箭头指引？我记得拿起铃铛是这样子的，就是有个人牺牲，是不是可以牺牲他呀？哎，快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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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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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哦呦，可以啊，不刀我。哎嘿，不刀我，哎也不刀我，哎 ，nice，nice， 这狼哥还能赢啊！哇，这一把是怎么赢的，狼人？我天，我的问题，我的问题，我的问题。